但是我的逻辑就是你一个人不可以吃两个女人做的菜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个屁，没有为什么。哎，你还好吗？我有话跟你说。我没话跟你说。林曼其实没有针对你，他也是一个很热爱厨艺的人，为此也去法国蓝带进修过，所以他今天只是很单纯的想跟你探讨一下惠灵顿牛排的做法而已。我觉得没有必要对他有那么大敌意，真的。他热爱厨艺，他法国蓝带，他单纯，是我不配。你之前说的没错，一个物品的价值不在于它本身的价值，而是取决于它在什么位置上而决定的。所以它是法国蓝带的，它做的就该贵，你在我家吃也就嫌贵。顾少南，我的话不是让你这么理解的。你们只是很单纯的在那儿探讨一道菜的做法，选用什么样的食材，和我去你家吃不吃饭，这是两回事。能不能用一个正常人的思维逻辑来想这个问题？对，我不正常，我没有一个正常人的思维。我在你的世界里，我就是这么渺小的一个厨师而已，我到不了你的高度。我不管他逻辑不逻辑的，但是我的逻辑就是你一个人不可以吃两个女人做的菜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个屁，没有为什么。不行就是不行。我来这儿不是在跟你探讨我应该去吃谁做的菜这个问题的，我真的是太幼稚了。对，我以前是吃得惯他做的菜，但是现在我吃得惯你做的菜，我只吃得惯你做的菜。我承认你很特别，但请你不要太特别，你特别到我已经，我开始犹豫，我不知道。你没有什么好犹豫的，我就算特别，对于你来说也只是个厨子而已。你是一位厨师，但你不仅仅是一位厨师，你还是，你跟我，你能给我点时间，我思考一下吗？我需要确认。你需要确认什么？我，你要确认小鹤菇跟香菇哪一个贵，还是确认我做的饭好吃，还是那个梨？我不让你提醒我。确认好了吗？好了，就出去，回到你该回到的位置上。我都不知道我的位置在哪儿。我告诉你，宋乔一号，法拉利，总统套房，那个梨什么的身边，反正总而言之，你就不该出现在这个厨房里。你会知道我的位置到底在哪儿。